空调的挂板和这个背出管的强动的话如何定位？这个强动啊，我们以这个中心啊量到这边的距离，尺子放在中心位，到这个边沿是13公分。那么这个强动的话，离这个位的话，我们就留13公分。它的水管是在这边啊，那么我们这边的是稍微低一点，这边的话稍微高那么一点点就 OK 了。空调的边沿位离这个中心孔的话，藤管中心孔呢是13公分。然后以后呢，我们校一下水平，输水口在这边，人往高处走，水往低处流，这边稍微低那么一点点。现在的话是左边低，我们左边调高一点啊，这就 OK 了，就开始定位。用记号笔做好记号，避免走位。先钉一个钢钉，钉在挂板的中间。因为它是砖墙，我们可以打钢钉了。第一颗钢钉已打好，打挂板右边的钢钉，给它打得牢牢的。这也可以打进去了。打挂板左边的钢钉，必须打牢固。打挂板下方左右两边的钢钉必须打牢固。这个边沿的这里13公分啊，出水口这边是稍微低一点的啊，这样的话比较顺畅。我们现在开始挂机啊，非常的稳当，我一个人100多斤都拉不掉。有没有谁敢过来挑战一下？谁能把它拉掉，谁家装空调，我给你装不要钱啊！上机。背出管挂机，关键还是在于挂板的测量和定位。挂板定位标准，安装出来的机子就非常漂亮，安装时也非常的方便便捷。如果挂板定位没弄好，那就非常的麻烦。老铁，你认可吗？啊，挂得稳稳当当的。这个电源线的话刚刚好，再短一点的话就够不到了。